尔赞竟然是用遥控器控制的，你敢信吗？迪迦的花絮里到底还藏着多少秘密？之前阿伟不是给大伙出了期迪迦最后3集的花絮解析吗？没想到连咱们的大东汪东城都相当的爱看，这不阿伟连忙又紧锣密鼓的给大伙整了期迪迦花絮出来。咱们废话不多说，赶紧来看看这连大东都爱看的迪迦花絮里面到底有啥玄机吧。作为一切的起点，任何奥特曼的第1集的花絮都是最有看点的，而咱们的迪迦自然也不例外。要说迪迦第1集里阿伟觉得最有意思的花絮，那肯定就只能是这个遥控器了。说实话，由于这个遥控器是剧组在拍摄迪迦第1集里飞燕号掠过戈尔赞头顶那个镜头时出现的，所以当时的阿伟便下意识的认为这个遥控器应该是用来操控飞机的。可这念头一出来，阿伟就觉得不对了，毕竟那个年代连无人机都还不知道在哪呢，而且远古的防卫军战机一直都是用高架吊钢丝的老手艺，所以如果阿伟没猜错的话，这个遥控器应该就是来遥控戈尔赞的嘴巴张合和尾巴摇摆的。毕竟这小哥在玩遥控器的时候，戈尔赞的嘴就在疯狂的张合，